听到艾比克，肯定会想，这什么意思？艾比克就是爱的味道，必须做好可人之上。Xudo kunimizdan bo'lgan kun bo'lsa, qamoqlar jo'tala fikrlar bormi? Arzonsiydimi? Buni keyin kelam ham sajmi? 我爷爷那辈一直是做传统餐饮的，然后到叔叔那辈的话，据传那时候也是挺年轻的，叔叔自己心里面也有自己的想法。以前我们的入馕，或者能不能改到披萨，这也是创新嘛。然后加上新疆的本土的一些孜然味呀，看，这就是我们家的特色菜，也很受客户们喜爱。有机会你们也来尝一下。20个人就是第一家分店开始就是第一批团队第一批人员嘛，现在已经是老员工。10年的路走完以后，现在逐渐的变成500个人。我们有来自阿克苏、喀什和田的员工，都是新疆各地的。然后一些老员工已经开始做店长了，还有一些老员工自己开始创业。Sabah yedingizmi? yedim. Cho'kinib qoldingizmi hali?大巴扎步行街的开业对我们来说帮助也不少，给我们创造了一个进军全国的一个机会。我们也是计划在海南开一家分店，也想着抓紧这个机会，在全国各地都开分店。我们终极目标就是做成民族西式快餐第一品牌。